这是最好的年代，也是最坏的年代。2009年亚锦赛的失利带来了邓华德，而2010年的广州亚运会成为这位性格主帅证明自己的绝佳机会。尽管通往决赛之路走得有些艰难，与卡塔尔与伊朗的较量都只是堪堪险胜，但好歹还是走到了最后。作为夺冠之路的最后一道路障，韩国横亘在面前，如何应对？两个字，应对。中国希望通过搞定韩国来证明自己亚洲霸主的地位，而韩国则希望复刻八年前釜山亚运会时的场景。正所谓，中国希望触底反弹，韩国期待重温旧梦。因此，唯一的方式便只有一个，用实力说话。大智横刀立马，用三分球开启战端。不过，韩国并不示弱，首节战罢，比分为27-21，中国队手握优势，但差距并不大。然而，次节开始，风云突变。一波16-4的高潮过后，中国队形势急转直下，从领先6分到落后6分，好似一眨眼的事儿。所幸王仕鹏站了出来，连得6分，稳住局面。半场收官盘点，中国队依旧手握6分优势。很多时候，关键战役被人所铭记的原因在于，除了比赛本身刺激激烈外，还会有英雄横空出世。这场亚运会决赛中扮演英雄的不是别人，正是大智。第三节凭借王治郅的强势表现，中国队一度将领先优势扩大到11分。进入末节，又是王治郅帮助中国队以70-58取得本场比赛最大的优势。但是比赛如果就这样不咸不淡的结束，固然也会令球迷欣喜，但肯定会缺点传奇。本场比赛最传奇之处在于，韩国队最后关头将比分追到71-74，而此时中国男篮大将王仕鹏已经累计5犯毕业下场。胜负一念间，当韩国上篮不中后，刘伟快马扬鞭直取对手禁区，却被玩命防守的韩国球员干扰到，差之毫厘。一个高大的身影翩翩而至，将篮球优雅地补入篮筐。从事后诸葛亮的角度来分析，这一记补篮起到了锁定胜局的作用，而一击乾坤的不是别人，正是大智。裁判中场哨响，大智高举双手，略显沧桑的脸上绽出笑容，而终于扬眉吐气的中国队球员更是先后将大智、将邓华德抛到空中。中国男篮赢了，这支一年前被伊朗打败，从而失去亚洲霸主宝座的球队，在亚运会的男篮赛场上强势归来。在义勇军进行曲演奏完毕后，领奖台上的队员们纷纷将自己脖子上的金牌取下，戴在大智的脖子上。随后，11条汉子跳下看台，向大智鞠躬膜拜。这一幕，多少人为之动容。这一幕，多少人感慨万千。这一幕，多少人泪流满面。他曾鲜衣怒马，被赞誉为追风少年，他曾赴美追梦，虽经历坎坷仍矢志不渝。当年他满脸青涩，如今却已成老男孩。一曲长歌，一剑天涯，老兵不死，血仍未冷。